这边来看一下 XZ 对阵 ZT 的第二局下半场，这把的话如果 ZT 能够拿个平局啊，秒牌这边完成个平局，他们就2-0战胜 XZ 了，这个是我觉得赛前大家应该都没有想到的。这把这个金身带的说实话也很不错，这个金身我觉得抓空军抓古董，只要运用得当，它的效果甚至要超过闪现。那我们来看一下吧，这边上来的话第一个点是 Lim 小姐姐的心理学家，这把呢带个金身抓心理是挺难受的，说实话抓心理不香啊，抓心理不香，穷人这边的点位已经都拉散了，一个佣兵一个心理，这个是一个金身那个蜡像师不太愿意看到的。已经是40秒了，甚至他这边带了淬火，我觉得他这边应该也是锁定一个古董或者锁定一个空军来抓的。虽然说穷者这边大家可以看到拉点拉得很好，到现在为止已经50多秒过去，将近1分钟了，也没有给到一个非常舒服的身位让这边的蜡像师来喷蜡，更别说开刀了。但是大家注意到没有，密码机其实也是没怎么修的，所以蜡像师这边漂亮，金身直接顶再都漂亮，秒牌今天不会打了鸡血吧？这波我估计阿豆这边的古董商想都没想到，这个不是说想不想得到你的一个是不是金身啊，就这波板子踹完以后他应该是不会有太多的反应的，再加上这边要交出这个飞轮，因为没有有这个准备，所以你这个飞轮估计是交不出来的。空军这边的话一刀，这把枪不太好交啊，这把枪交了，其实我觉得这把枪可以留一留哦，这把枪当一波，可以，没什么问题，没什么问题。我当时好像脑子抽了一下，因为我想的是这个枪交完，这个蜡喷在古董商上面，古董商也溜不动。但是从结果上来看不对，这古董商因为这把枪的话距离拉开了。好，你现在金身交掉了是吧？我觉得这个时候其实换抓，哎，换抓也不行，换抓还有个佣兵的，换抓有个佣兵的。这边的话，空军修机子。要给移情吗？这波我觉得移情可以不用给这个空军，移情的话留给待会儿佣兵，因为佣兵可能会更需要这个移情，或者说等到这边古董商被挂飞之前再给这个移情，确保一个全员满血啊。现在的话不着急，因为现在的话这边蜡像师的一个目标一定是锁定在这个古董商身上的，再丢个蜡块封你机子，追击的过程当中金身是已经好了，但这块板子这个点位还是拖了很久了，古董商这边的话应该也是能够知道就是你金身 CD 好了，所以他应该不会回头打，现在的话就纯拉点，纯拉点。佣兵这边的话已经是翻了一个护臂了，翻了一个道具了，待会儿要给到护臂的，因为这个古董商是个二挂嘛，佣兵救下来以后是可以给到护臂来进行一波，应该都不叫二六，叫三六了，因为这波二六已经溜得很好了。道具佣兵这边的话没卡住，没卡住古董商，要把这个棍子交完才行啊。但你交棍子呢，我这边就顶金身。等，好的，这个金身没有交，因为这边的话佣兵也在，这个止戈效果是不足4秒钟的，所以说我这边的蜡时间会比你这个止戈效果更长。佣兵的话这里由于他的那个分身已经用掉了，所以他只能捡起自己的护臂。他们这边的话其实要这波要打的话得是怎么打的，就是得是古董商棍子交完捡起这个护臂，那这样的话穷者我觉得机会会大一点。现在的话有个薄命，但是密码机其实差的有点多，这块板子我觉得可以下呀，他金身打你倒也不是震慑啊。其实我觉得这块板子，哎，这佣兵人救不下来了，再打，可惜没能防住我，这边的话丢蜡块封密码机，瞄准，封到了吗？封到了。好的，那这样的话人挂飞一个开门战，蜡像师手里还有技能，有挽留，
形成了一波双倒，还能够干扰到密码机。心理学家这边跑过来，空军那边的话要重新起一台机子，因为佣兵倒的位置非常的不好。这个位置倒在这里，秒拍这边是看了一眼，当然因为佣兵这边的话是一个什么呢，是一个新挂啊，所以说空军那边是可以起新机子的。我觉得对于秒牌来讲，他现在要做的是什么呢，现在保平就能赢嘛，眼中锁定的人是谁，这个心理学家，心理学家开门战铁白板。其实追佣兵呢，我觉得不及追这个心理学家更稳。哇，他秒牌这边心里面压根想的根本就不是什么保平，保平就能赢，你在开什么玩笑，我上一把四抓，我这把我也要赢，我要赢得漂漂亮亮，我不要赢得规规矩矩。你现在一个人倒地，佣兵倒地，对吧，你压机子好了，你压机子你现在没办法救人，我这边传送落地把这个半血的空军给秒了。那这边刚刚有说到，就是如果心理学家提前能够把这个空军的状态给补满，会不会好一点？因为当时我们觉得确实这个空军，我不是我们觉得，是我个人觉得真的不是特别有必要。原因就在于这个空军其实不太会进入到这个蜡像师的视野范围啊。现在的话密码机也不够，人呢好像也不太好救。这局他不会又要多抓了吧，上来给你那么一刀，逼出飞轮。这里的话一波蜡块定住，等打一刀，好挂飞，三抓都有了。这小伙子怎么越打越猛啊，之前在前面的比赛当中感觉没这么猛啊，已经可以恭喜 ZT 了，2-0战胜了小组第一的 AXZ。 赛前有多少人能想到，真的这个还好没发预测呀，发预测那不是翻船，这个翻船翻的这麻了。萌新也萌了，哎，对吧，因为他们无论怎么打，就是赢也好输也好，都不影响这个小组的一个排名啊，所以说就萌新去忙自己的事情了，想的是你们好好发挥啊，自己好好发挥，打好一点，对吧，赛出风格，赛出水平，然后真的赛出风格，赛出水平了，2-0抬走了 AXZ。 这队长惊了，要不以后还是你们打吧，我就去管我自己，干我自己的事了。我的吧，我心跟你们是在一起的。丢个蜡块，这边封住密码机，继续追。这边的话定住一刀，然后远程一块热蜡，直接喷一个热蜡，没喷到，但没关系。那人挂上了，人挂上抓空军，两把四杀呀，这个应该大概率是个四杀了。空军这边密码机点亮，但空军的位置是要暴露的。机子点亮，定住啊！这白板空军怎么走得了？就一个飞轮哦，捡起了个护臂。这边护臂跳过去救人有点难，救不了。地窖的话，一刀漂亮，真的越打越好啊！我觉得在后面的比赛当中，这也是一支需要去细细分析、细细做功课的队伍啊。